己家己要叫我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个人你敢实在哈？系啊，人对中西吼都了解真嘛。啊，了解这阵啊，了解真嘛。你叫过来呢？一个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哦，君子好。你讲我是何行？我家己感觉我是蜜蜂转世，我是一只螃蟹，对不对？胖本来就是爱采花啊！啊，你讲这个哈，苗条淑女，君子好逑。你看，这句话虽然讲表明你的意思，但是还形容你啊，一个还善用这个词句，哎，有这个善意在里面，所以你也免惊。既然你这样在想哈，好了，你也算是蛮有礼貌。你是我的小弟弟嘛，爱跟我道歉行一个。就是讲看你用词个用个正面嘛，我来个请教一下。请教就请教。你袂使讲单向的，对不对？是讲这个时代，大家看一个电影《林嘉宾》，那有算啥货？对不对？要请伊看电影《林嘉宾》。嘿，欢迎您啊！伊若甲你约这款的人，你感觉呢？嗯，伊看起来高义，啊，佮有才华，人吼佫袂歹。哎呀，我看会使做我的干爹啦。你有听到无啊？啊，意思就讲我四十岁，搁敢那只要活龄了，对吧？做干爹，你是不是时代？因爸爸去演的啦。系啊，公爸爸超变做戏啊。好，别讲。土花香。桃花香是恋爱地，我比乌蝶，妹妹可比伊桃花。双脚徛坐坐，你的心肝，我的心肝，爱在心底，爱在心底。爱是宝贝，我的希望只有妹妹。啊，桃花香是恋爱地，我比乌蝶，妹妹可比比桃花。今天在闽南语歌谣时间里，非常高兴为您邀请到这位非常受欢迎的黄以玲小姐。魏大哥好。你好，你好，欢迎您，欢迎您光临节目中。哎呀，年纪小小，你唱起歌来就是闽南语歌曲，讲究的登弯蛇岗，你是转的很非转音非常的高明。谢谢，是很高兴第一次来到这个单元。这个单元你是唱现场，这个是没有两把刷子，还是难以交代的过去啊。今天邀请你来啊，看到这个景色就感觉到，今天你唱的主题是关于花的歌曲。对对对。哎，那来跟着讲到这个对花的歌曲，你往那唱来真多啊。哦，有哦，有足侪歌拢跟花有关系。较早的舞台顶常来听一种什么乌鸦花啦。梨花泪啦，可爱花蕊，是我最近的新歌。啊，今麦新歌是可爱花蕊啊！哎呀，那请到你来，那是再适合不过了。但是我们有一点偏向这个民谣方面的，什么姚谦的唱几条啊，就是有一点年份的歌曲了。你在里向唱没？十八姑娘几朵花。哦，好。那来好唱啊！
老歌还真好听啊。对，不管你台语啊、国语也唱起来，观众都是蛮认同的。对、啊，包括像嘴干的，一起来回味一下。你找什么啦？我是唱得好好的啊。我是安尼啦哈，普通时啊，定来到这个单元，多一个安尼无聊的人来甲我乱一下。今仔日无看你，所以感觉俗无俗。你这话我这好心啊。好心啊。嗯，你若来声声声高呢。安尼较安静啦。安尼安静啦，规日咱来唱歌。过来啊！哎呦，我看过这么水的小姑娘，生作嘛真可爱。土小嘴，搁真好讲话，别人的乌色目睭我冷冷。姑娘啊，想要请你看电影啉咖啡，啊免歹势，你免着惊，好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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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袂开，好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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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袂开。就是这个无聊的人，什么？好红，人咧唱得好，你要讲调惊调响，我咧心花开哈，我咧头壳咧开花，我咧。咋没讲过呀？不是啊，脾气这大，这是我的特别来宾。这不是我特别来宾，你拄只搞我形容就有够歹听。好心吗？好心吗？不贴切。台湾的边啊，嗯嗯嗯，安尼。能出出来吗？我难得跟费大哥可以一起合唱。哦，唱了等你爽啊，对吧？那乱，对吧？这是你家己要叫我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个人你敢实在哈？嘿啊，人对中西吼都了解真嘛。啊，了解这阵啊，了解真嘛。你了解啦，你一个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哦，君子好。你讲我是何行？我家己感觉我是蜜蜂转世，我是吃胖的，对不对？胖本来就是爱采花啊。你讲这个哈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你看，这句话虽然讲表明伊的艺术，但是还形容你啊。一个还善用这个词句，有这个善意在里面，所以你也不用怕。既然你这样想哈，好了，你也算是蛮有礼貌。你是我的小弟弟嘛，爱跟我斗牵绳一下。就是讲看你用词个用个正咧嘛，我来甲请教一下。请教就请教。你袂使讲单向的，对不对？是讲这个时代，大家看一个电影，林嘉宾那有算啥会，对不对？要请伊看电影，林嘉宾。嘿，欢迎您啊！伊来甲你约，这款的人，你感觉呢？嗯，伊看起来。高义啊，搁有才华，人吼搁袂歹，我看会使做我的干爹啦。你有听到无啊？意思就讲我四十岁搁敢那只要活龄了，对。做干爹，你什么时代？是来因爸爸去演的啦。系啊，讲爸爸超变做系啊。好，袂讲。我无爱相信这代志，这个人家呢，人家你叫人叫个惊个要死啊！就是今嘛这个时代，人家真安尼找着。你这看起来都已经成熟啊，对不对？其实这今年要不要到二十？哎呦，二十痛啊！二十痛啊！哦，我也看，敢那十个人会生啥？敢那高中也未毕业，安尼较未老。一岁来记也岁来记，但是对人的公平啊，对，只能认你当干爹。哦，是安尼啊，你较主角的人啊。哦，这歌谣时间呢，你们对不对？对啊，我们再来歌。我来徛在边啊，无我的代志你给我叫出来。哦。结果叫我出来了，你认一个客查某听啊？干女儿是不是？啊啊。爸爸。啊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我一定要。歌曲你是袂晓唱。你讲这什么话？歌曲我袂晓唱。别人唔知啊，黄义林就知啊。我台语我无一个袂晓，无一个袂晓。啊，我们要唱，我们唱的是《四季红》。四季红啊，四季红，四季红。哦，这个真正袂晓唱，袂晓唱。真正我今仔日这个和声就有够凄惨，去拄着玻璃，都飞袂出去。这曲唔是这曲啦，这个所在爬无，我飞往北京看卖有无？是咋个你搞的？总有一天我会甲你撞着，我跟你讲。春天花长青芳，双人心头正沉重。有话想要对你讲，不知通抑毋通？多一项，敢有别项？肉温笑，目睭红。夏天风正轻松，
双人相约来游港，有话想要对你讲，不知通也唔通。倒一项，敢也有别项？肉文笑，目睭干，水得你头煮煮啊。秋天月照山头，双人相逢有所望，有话想要对你讲，不知通也唔通。倒一项。有别项，肉文笑，目睭干，嘴唇连一珠珠啊。方以琳。